1943年初的时候，日军因为在瓜达尔卡纳尔岛和巴布亚半岛受到挫败，因而转愤怒于新几内亚东北部地区。日军在那里聚集了大量的军队，企图通过这样进行反抗。日军在珍珠港事件上尝到了甜头，就越发膨胀，觉得自己不可一世，于是更加肆意妄为。在当时，日军俘虏了10000名左右的澳大利亚士兵，并在之后一段时间对这些士兵进行了身体和精神上面的折磨。日军叫那些澳大利亚士兵为白猪，自然也称呼澳大利亚为白猪国。对于一名军人来说，这无疑是一种最残酷的事情。但是日军不仅仅这样，因为当时粮食供给不足，他们甚至吃这些澳大利亚士兵。这些消息在后来也传到了澳大利亚，引得全国人民的一致愤怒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澳大利亚就对日本充满了恨意。不过日本真的是太过分了，仍然对澳大利亚进行施暴，对澳大利亚的一些城市进行了轰炸。这重轰炸是没有人性的，很多无辜老百姓都因为这场轰炸死去。终于澳大利亚开始进行反攻，1943年新几内亚战争完全爆发。日军面对着如此来势汹汹的场面也惊呆了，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面对这一波接着一波的轰炸，日军显得无能为力。他们觉得死亡与自己只有咫尺的距离，在此之前日军是多么的不可一世。他们把敌人、把平民老百姓都不当作人来看，随随便便的就结束一个人的生命。而在这个时候，日军竟然也怂了，他们害怕，害怕死亡。在死亡前，日军还在猜测对方究竟是谁，竟然有如此惊人的战斗力。对方不是别人，正是不被日军当作人看的澳大利亚士兵。面对自己的敌人，澳大利亚士兵是不要命了的对抗，他们不给自己留一点余地，更不会给这些日本人留一点余地。他们眼中都是仇恨。对于这次战争，澳大利亚全体人民万众一心，有钱的出，钱有力的出力，所以他们的战斗力是非常可怕的。这个时候日本士兵是真的怕了，但是已经完了，他们等待的只有死亡。对于日本来说，这都是他们应得的，他们做了那么多惨无人道的事情，现在也是他们得到报应的时候。最终20万日本士兵都死在这场战争中，澳大利亚也让日本人在血和死亡中为自己犯的错误进行赎罪。